嘿，家人们，我是杰杰。今天是咱们北上回家的第2天了。今天咱们的目标呢是从湛江去往河源探个亲戚。这越往北边走是越凉了，这到了湛江这边，明显这温度就要比三亚低太多了。一会儿的话就让我们上车，一起去河源转一圈。这昨天呢从三亚一路跑到湛江，正好用了1车油。今天早上起来把这个油加满。像广东这边的油价呢就8块4毛6了，比咱三亚那边便宜了1公升，差了1块钱。你们从海南这边出岛的话，加个100-200块钱油够上船就行了。等到了广东这边的话，加1箱油的话，能省出1顿午饭钱。开了1上午了，现在距离河源的话还有差不多300多公里，到水南服务区了。吃口饭，看看这边有什么好吃的。一个排骨面，然后再加一个牛肉面吧。对，2个煎蛋，多少钱一个？66是吧？好，看看这是咱中午的午餐了，33块钱的1碗牛肉面，加了个煎蛋，简单对付一口吧。晚上到河源去吃好吃的去。这换老爷子来开了，我到下面来休息休息。这跑长途啊，2个司机换班的话，就比1个司机轻松多了。今天开了600来公里，顺利到达河源了。原先我以为河源属于是个小县城，结果看这河源市还挺大的，这不走不过呀，啥都不知道。看看河源这边的房子，现在才6000、8000块钱1平，这边的小区环境也不错呀。看看这绿化啥的，这比三亚的房子便宜多了。三亚现在都3-4万块钱1平，这要没什么事，在这边买个房子养老也不错呀。物价消费水平还低。来到河源这边了，又长见识了。河源这边呢，就是客家人的一个聚集地。今天咱们来吃的就是一顿正宗的客家菜，看看这一桌子客家美食。这个客家鲜鸡呢，用盐焗的，包的，用那个牛皮纸啊，就是那种怕油的那种纸包的，用盐焗的。看看，这就是客家的酿三宝，这是酿苦瓜、酿辣椒、酿茄子，怎么样？看看是不是很有食欲？有机会你们来河源这边一定要尝一尝啊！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要开始吃晚餐了。喜欢我视频的家人们，给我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下期视频见吧，拜拜。